好的，各位观众，我们来观战一把预判博的雕刻家 S9 雕刻家，胜率 86.52%， 这胜率有点高，我们得好好的看一看，好好的学一学，是什么样的操作才能打出这么高的胜率呢？上来先踹一块板子，把八音盒踩掉，这个叫做什么呢？叫做磨刀不误砍柴工。这个八音盒他迟早这也能夹得到，这个夹再夹一下20秒闪现，这边有一刀平地刀的机会了，看一下一刀先打上闪现10秒 CD， 并换这边拉钩往前走，邮差这边回身放狗，狗咬中了，妈，哎，没咬中，这波没咬中，病患这边只能横向再交一个狗，怎么交？交的话呢，这边雕刻家直接闪现往这边闪，对对对，往这边转弯转弯转弯，3、2、1，闪现落地刀 ，docking， 有的，很不错啊，很不错。这个雕刻家从前期来看，他的这个操作，他对于位置的一个判断，非常非常的强。还干扰到了邮差的机子，完了呀，弄不过他呀，兄弟们，这雕刻家有点猛啊，这怎么弄啊？刚才谁说看他的？早知道不看了，这能弄得过吗？能不能二六起来？给我发发功。我这个人呢，只会做客观的评价，不会说，对吧？功利性的难。我是觉得这把求生者应该是没了，因为这里的话差一刀存在感到二阶，求生者外围的话没有多余的搏命了。这个有这个病患肯定是保不活的，这边他佣兵，机子还被干扰着呢，这机子还被压着。我们算一下外面的密码机啊，这里舞女骑一台，邮差骑一台，佣兵这边的话，这台机子能不能修开啊？这台机子修不开，应该是一个雕刻家保平真胜。然后如果说这边再夹一下，开了一个二阶的话，那佣兵人都救不了了。这边因为是通缉到的，所以说他这里打这个邮差会更好打一点，佣兵这边翻道具，那只能是希望这边佣兵翻根针，然后把状态补满，翻了个香水。这边是觉得这台机子修的有点多，他不想管这台机子，他想去管邮差的机子，把邮差这台机子作为最后一台机子来守。那这个时候要干嘛呢？舞女要去起心机。这个时候当你发现你的机子有可能成为监管者守护的目标的时候，外围一定是起心机子的，不管这台机子修的现在是30、50还是80，只要强抢机子都是给监管者机会，而且是给大机会，只有干嘛呢？只有起心机子才是王道啊！只有起心机子才是王道，大部分情况下强冲机子都是没，大部分情况下强冲机子都是没。这块邮差其实牵制的还不错，但这边距离上面拉近，雕像打一刀还行吧，还行吧。这边的雕像是全部都没有中，佣兵这边状态补好过来，重新起一台。这里的话投坟场拦住可以啊，这邮差已经牵制了很久了。再封就闪了，这波闪现完直接切团控制。整个局势上来讲呢，由于邮差的优质牵制是打出了一个三人开门战保平的可能性，但这个保平的面有多少呢？我觉得不到30%，29.88%。这边舞女的机子还是比较快的。开门战的话传送还不一定有，佣兵这边已经靠过来了，问我求监管者的赢面多少，监管者的赢面 70.12。 我这些数据是真实存在的，不是我随便乱编的。
我从来就是，我告诉你这边的一个胜率，那么另外一边的负率我也能告诉你，我不是乱编的。29.88是真实有效的一个数据，不是我对吧随口说说的。这里打出了一个上挂飞的缺口，佣兵开门战这边打一刀的话他也不能够扛住这一刀。雕刻家手里面传送 CD 还剩下十几秒，这边选择管佣兵其实不太好，你抓邮差啊，抓邮差啊大哥，邮差是个上挂飞啊，他怕的是佣兵这边贴门，估计是这个原因，他怕佣兵这边贴门。但邮差是个上挂飞啊，这佣兵有个护臂，虽然他是一刀没，邮差也是一刀没啊。刚才这边板子卡住，我觉得你就绕出去嘛，慢慢打吧，这邮差。一刀带船来得及吗？门的话已经开了，但是这边邮差还没进门。这里有耳鸣，他其实看见，看见主任，当时应该先把这舞女给赶走会更好一点，这样才能确定这个耳鸣到底是谁的。找到了邮差，邮差这边要等到佣兵交自己，他这边可能是怕佣兵交自己，然后最后变成一个三跑。但怎么也是追邮差啊，这邮差，邮差能跳地窖吗？哇，佣兵的话这里应该是没机会了，平局了。我思考了一下，他后面不抓邮差是不是有这样一个原因，就是因为中间那波邮差溜得太好了，他觉得就邮差难抓，然后呢我快速把这佣兵给抬了，抬了以后佣兵放在地上不动，我再去抓这个邮差，将邮差击倒挂飞了以后回身过来再处理这个佣兵，完成一个三抓，可能有这样的考虑啊。